好，很好，来呀！我刚刚几秒钟的时间，我就听到很多声音了。我的这个不好，好。哦，西分都是西生都不一样，很棒的哦。还有什么？拉鲁本，跟气息，这里几个？好，我们刚刚只不过是讲到嘎定就很多了，对不对？我不过是要插一个动作。可爱呢我先写哎呦，等一下，等你来我都恨，那个是不，都汗就是我们的流汗，都汗就是我们的汗啊。汗就是你刚讲的那个。没有。读作按还念我母这个是礼拜二然后。好。等一下我们再念好，再来，我刚刚有听到什么？雾，云雾航空你好。刚刚我有听到一个什么？也是雾。加入发助。也有讲的，加入发助。有的。加入发不是加入那个不是入加入乐。加入发助一样是雾好，等一下这个发助是有那个可是我没有的。要长得出来才是雾Hijau kuning ini juga kak? 长光的，哇，你的更深入呢，你的更细，你的很细致呢，再飘的，那搞搞你们的呢？晴晴你们的，所以这个是飘云，这个很重要呢。那个挂在天空上的云这种哪里？没有动的叫嘎定，没有嘎定。哎，嘎定，云在上面挂着都不动，嘎定，云。很好玩，对不对？很好玩。这个雾就是早上五大发，五大发呀，从地上，其实雾它是起雾，不是下雾，它是从地面上这样冒出来的，所以它叫起雾。它云是天上。对，有一个人哦，对，不一样哦，比较重，对不对？
水哈。还有啊，这个路是下午的时候，它凉凉的时候，天气凉凉的下午，它就开始跑出来了。高山比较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哇，我们的白板可以再大一点吗？好，我们又要进入学字母的时间了哈。哎，那个mana nomita kuning？Hai, Cecai hari kami pilih Inasurit. 老师啊，你一讲就好，来，大声哦，来。棒棒啊！好，再来，读暗就是不号，好来。有人讲路呢，超过了，进步了。音节。是不是你们会讲主语？所以如果小孩子没有那么容易呢？这么长的一个字哈，kami tidak kuat kita wabinan，masih wala，我要怎么搭配这个音节呢？所以因为你们会讲嘛，加入发作我要给他配加入发作，所以这就是你们很棒的地方哦。好，再来。好，等一下，我们再解释给我们的阿弟听啊。好，来。哎呦，这个外国人带出去展啦。没有绕风的哈，哥，哎，没有克，他每次都克这样。好，来。哇，这个音节，哎呦，很会呢。我用现代的说法，这个音节很会，然后两个音节，然后因为这个最简单的这个。哇，100分！每一天都要念哈，我给他抓一下那个汗，因为我的手机没有在这里哈，很好。这个也是要教给我们的孩子的哈。